炒个炸儿给你炒那么多零食，你想吃都是哈。我跟你一起来的。嘿嘿，我才不行的。快点走啊！来的姐，来了。现在在那个叶儿刚好冲起来，现在我们吃起头嫩。这炒炸儿跟姐，快点嘛你。来点。加油姐。我想一种炸那个，好多了吧？不好意思。这炸那个好肥哟，好香啊，一点都不嫩。很多人说吃不来那个东西儿，在我们云贵川搞了是个美味儿。大姐，我说那今晚就是光吃不住，你个人住嘎。怎么着？啊？光住光吃不住啊！我自己来挖。挖出来了姐。看。怎么到啦？哎，张老儿，你故意的哈。我都可以啊！啊？然我就是可以啊！你大姐，你看他嘛，老子我身上顶一个。你收拾他一下嘛！家人们，这个的话叫大姐，它可以用来炖鸡翅哟。炖鸡翅啊！啊，给点举嘴巴哟，嘴巴都举起泡。是它的根可以用来炖鸡翅，不是上头那个叶子。你的话就可以专门吃那个叶子，姐姐。有根姐，我以为烧鸡的。东东那两个老金吧。耶。走回去。走。我弄桶回去。这哪儿长得好？再去请2个萝卜来一起凉拌。今年的萝卜长得还可以。大姐，我祝你一臂之力。这萝卜可以吃的嘛？这萝卜是可以吃，你吃啥呢？真是甜的。不吃两天。你还可以买萝卜当水果，是不是要搞屁？你都吃吗？那3个萝卜是我们园子头最大的。我摘了3个。今年还是要我来摘菜那些。这个带回去给兔子吃。我来帮你去。有那么能带吗？我来带。豌豆儿都才10斤了。来，我来带，你拿去。哎，累死我了。姨，好冷哦。冷了可火嘛。姨。我都在那给你。多了点姨。多呗。多。带出来的哈。我坛子头那边卤的酸菜，弄点酸菜饭来吃嘛。要得姨，你问问来。我还没有哎。大姐，姨说她想吃酸菜饭的。要得，我们等下来做酸菜饭。好香啊哈！弄个萝卜凉拌折耳根。放点花椒面、海椒面、麻辣麻椒面、生抽、酱油、蚝油、醋。那道凉菜，老子我都不换。我可以换姐。那你吃嘛？换不？换，必须换。等会儿你那点弄的酸菜吃来的。先放下去，把水一起调干。放点水才好吃一些。好香哦，姐。当然了，你木头锥嘛。哎呀，管他的嘛，他饿到了这天了。姐，你明天还许晚点回来。那个烧饭硬是绝了。吃饭。好吃饭啊，大姐。